凶哦。今天我要拍一个我是女生，为什么要拍这期话呢？是因为今天是我的好闺蜜子晴生日，我今天有约她来家里吃饭庆祝她生日，但是只是庆祝生日吃个饭好像有点太无聊了，我就决定要来扮女生给大家看，给她一个惊喜，看她有什么样的反应呢。我的是听哪里吗？然后我今天准备的道具有江江，决定穿这一款真的是要辣死她。好，现在就要来等一下我的 Fairy 好姐妹，等她来我们家里，看她帮我扮女装变成什么样子呢。现在子晴还没来，所以你们先说你们到契儿家，然后你们有契儿的备用钥匙已经在楼上，然后如果你到的话你就先进去。没问题，因为他现在在清衣区。哦，好开心哦。你就帮我打说你就备用钥匙进上来，然后契儿在路上。说我已经在契儿家了，然后就讲说契儿跟他的室友家还在看牙齿。你要慢慢拉，不然就爆掉。有可以。你就要当贵妇吗？好像炫耀。真的可以，然后你先戴这个我看看。我怎么觉得有点怪怪的？先看一下你的那个。OK， 我知道我要画什么了。这边男生的轮廓线条还是太重，帮你把这边脸修小一点。你看你的脸吗？你看有吧，脸变小了。今天子晴她的妆都不会比你浓。一定要的，子晴今天比我浓，我就赏个巴掌。今天礼拜一哦，平常给我在那边打浓妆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凉凉的？凉凉是我的手。我待会会不会变成仙人模式啊？跟子晴之前一样。这种的有点太浓了，现在女生不太会戴。你有很紧张吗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怎么心情，因为我一直觉得今天可能不会拍。会啦。如果子晴等一下没有过来的话，那再想办法把这个计划改掉。我知道。那你把鼻翼修小一点。你觉得嘞？目前为止怎么样？不知道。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嗯。睫毛要干嘛？加睫毛，你帮我看平视好了。很怕夹到你。好痛啊！会痛，这一定会痛，因为你要……好痛！为什么要夹睫毛？好痛啊！因为你要让它翘起来。那夹到剪皮了，一定要，因为你要夹到里面的让它翘，所以我才会很担心说，好痛哦！我才会很担心你流眼泪，因为你没有夹过。好痛哦！可以不要夹吗？会流血吧？不会流血啦。我觉得我要来挑战把它夹好了。那很痛哦，你确定哦？好可怕哦，怎么办？这样可以吗？这是最难的。女生的化妆挑战啊，一开始最难的一定是画眉毛跟眼线，然后再来就是粘假睫毛。帮我张开一下，我粘得很好哎，你很正，真的吗？你很正，阴影，我就说我刚刚心里的阴影。好，有成。我怎么很像球球？球球，我呢？我跟你讲，画内眼线有个诀窍，不能眨眼，不要眨眼睛，不要眨，千万不要眨，不要眨，你就盯着痒，就让它痒，你就盯着，你必须盯着。你是美女，你不能眨眼睛。OK 了吗？可以啊。我觉得还不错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觉得怎么样？大家看。现在差不多了，以女生的妆容来讲，还要亮亮的粉。对，打亮，帮你打亮。现在已经过了半小时了，还没迟到半小时。哇，他晚点就要来见客户了。有在凶哦，女生的话不能只画一条直的，你要戴上来，太妖了吧？好艳哦，你的侧脸很夸张哎。OK， 我觉得可以哎，很美吧？够美吧，各位？我觉得很漂亮啊。真的吗？我觉得很美哎，还有多余的时间，还有自信，是不是很美？我在把自己当 MV 在拍，很漂亮吧？但是我觉得你这肩太明显是男生。好，我先等你差不多，我再。你们先下去，没关系。子晴来了，好紧张哦！我天哪，好紧张哦，各位。你现在比我还美嘞！
在楼下帮他心理建设很久。建设什么？就是说我那个朋友他就是一个贵妇，然后他就害羞。怎么你开心吗？不开心吗？哎，我画的，开心的，我画的，我不行啊！你怎么变这样，宝贝？我想说你在干嘛？我还跟他讲，不得了。好骚哦，贱贱胚！我就这样被你骗，你刚有吓到吗？啊，刚崩溃啊！你刚听到吗？他说：“为什么你有别担任的事情？”你还说什么？我的朋友是一个贵妇，不错。哎，第一次骗女生是为了你，哎，不错嘛。很热，真的超热。所以你可以脱掉了。对啊，很热哎。我想给你惊喜啊！好热，惊喜啊！我需要。哈哈哈哈哈！这头发，你看这味道。回来了。哎，我在拍影片，你先不要进来好不好？你为什么现在回来？太快了啦！还要洗澡？哎呦！大家好像没看到，都室友的尴尬啊。嗨，你好，你好。干嘛每天在那边洗澡？你眨眼屁哦，而且你今天素颜呢，蛮素的。你要再跟我讲，嗯，讨厌，快点啊，嗯，讨厌，再屁股夹紧，屁股夹紧，嗯，讨厌，不行不行，嗯嗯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子，我决定偷喝可乐，先吃东西吧，吃起来，那张超美的，那张很超美，这是骚货。嗨，祝子晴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你吓死我了，我差点被你掐死。哪有吓到你那么美？不是，你知道他们怎么骗我吗？他们说有一个 Ferry 的朋友，我没看过你，然后他是贵妇，很安静闷骚。我想说，是能多闷骚，一样很三八八。结果一进来，一坐很三八八，一坐下，我想说女人都不讲话，失礼耶。后来他发出一个，帮我抢枪。后来他就发出一个声音，就嗯。我想说，这女的是什么？怎么有点 man？ 不是你真的太了，我还想说，契儿她不可能无故的消失，然后都不出现。然后她还说什么，她室友牙齿痛。我心里 OS， 哼，契儿才不管她室友牙齿痛。对啊，哪 care 啊，关我事啊。你要够深，而且她会很重吗？是不是太厚了？哪一个女生这边会那么夸张？肯定肩膀的啊。手机嘞，手机不见了，好可怕啊！正在那边，好累哦，天哪，现在搞什么啊？今天是加强时间，然后我不要约我运动，小东西把他带来我家，我看他会不会被吓到，紧张。对。你是谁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是谁？太漂亮了吧，绝！你好正哦！真的吗？什么意思？我喜欢也不意外。完美的。哪个女的？你脸那么破。我不要破。我很紧张，我说你洗个屁澡啊，有病吗？还要叫女生来接你？谁呀？是我看到 IG 被封锁的女生哎，最讨厌的那一种，我变成讨厌哎，而且你蛮可以扮女生的，只能装了吗？那你这衣服要穿好，太壮了。好了，我快结束这个闹剧了，结束了。对啊，就是给你一个惊喜啊！看一下，吓死我！说一下现在心情怎么样？今天就是酒宴好正哦，先跟他交往啊。